大家好，我是谢盈萱。那《熟女》第一季跟第二季不一样的地方是，它对我来讲几乎是一个完全不同的戏，因为导演这一次，整个团队其实做了很大很大的企图心跟野心，所以，我希望大家能够用不一样的心情去看待这一次要讨论的不一样世代的女性在故事里面要表达的议题，希望大家喜欢。陈嘉玲第一季跟第二季一样的地方就都是陈嘉玲，然后都是我演的。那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她应该有成长一点点，但 who knows， 你们看了就知道。我觉得第一季她在讲的东西更像是一个女性在家庭的影响之下，她更内在的独立成长的故事。那第二季她其实更往外开展了，她讲的是更多不一样世代的女性，然后在自己的生命中选择的不同的成长方式或被环境所影响的。所以我刚刚就说其实这次要讨论的野心很大，很不一样，真的很不一样。对，但我不能爆雷太多，所以就这样子咯。熟女养成记8月8号在华视和 Catchplay 上映。那你为什么一定要看呢？因为它讲的是各个女性的故事。反正你一定要看了，因为我很推荐，真的不是因为它是我演的。一定要看哦，8月8号。